好，我是美姨妈妈。秋天一堆补药，不如一把虫草花。虫草花是虫蚁菌结合的药用真菌，其中含有丰富的虫草多糖、蛋白质以及各种的氨基酸、微量元素。虫草花的营养非常丰富，可以增强人体的免疫力。在秋天这么干燥的天气里，我们可以多煮一些来喝。今天我们就用虫草来做一道非常适合秋天喝的滋补汤。先来准备一块瘦肉，清洗干净后，把它切成小块。切好后，冷水下锅，放2片姜，焯一下血水。焯出血水后，我们把上面的浮沫撇干净。然后把它倒出来，沥干水分。沥干水分后，直接把它倒入炖盅里。准备一些虫草花。虫草花我们可以用新鲜的，也可以用干的。今天用的是新鲜的，干的我们要提前泡发。虫草花我们先来把它清洗干净，多清洗2遍。洗干净后，把它倒入炖盅里。再来准备一节山药，把它切成小块，切好后也放入炖盅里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准备一些麦冬，清洗干净后也放入炖盅里。再来准备4颗红枣，红枣核比较燥热，我们最好把它去掉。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盖盖子后放入炖锅里。后我们给它炖2个半小时。时间到，我们汤就炖好了，色非常的漂亮。这道汤滋补又不上火，营养又好喝，非常适合干燥的秋天。放点食盐来调一下味就可以了。这道汤口感非常清甜，真的非常好喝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来试一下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点赞、关注和转发，我们下期见。